在正式切入深度的宏观研判之前，有必要向长期关注本阵地的受众做一次毫无保留的坦诚交底。在过去漫长的2年光阴里，维持这套独立研究体系运转的信条极其纯粹且牢不可破，绝不向汲取信息的各位索取任何形式的财务回馈。无论是高频更新的深度报告、底层数据库的开放权限，还是分析师们耗费无数个日夜在浩如烟海的原始文献中进行的交叉比对与硬核考证，这一切皆是不设任何门槛的无偿馈赠。然而，客观商业环境的剧烈坍塌迫使这份坚守不得不做出痛苦的妥协。主流视频分发平台近期底层算法与政策红线的频繁更迭，已然将旧有的知识传播生存法则彻底抹杀。原本能够滋养研究团队的广告分发收益链路已被彻底斩断，与之配套的流量变现闭环同样遭遇了毁灭性的打击。那些曾经能够为撰写每一份万字研报提供坚实后勤保障的平台资金池，现如今已不复存在。基于此等绝境，笔者在此仅做唯一一次且秉持极度谦卑姿态的呼吁，恳请诸位审慎考虑通过专属的内容赞助平台，为这套探寻金融真相的投研体系注入续命的资金活水。全新的通证获取路径已嵌入门户底部，门槛设定为每月$20。笔者心中犹如明镜，深知这在当下绝非一笔可以一笑而过的微小支出，也绝不会虚伪地去粉饰这一沉重的现实。呈现在各位眼前的每一段文字、每一组数据，皆是真金白银的成本堆砌。从实时交易数据的急速抓取，到全球各大央行货币报告的逐字溯源，从商品交易所深藏的金库备案文件解析，到华尔街顶级投行研报的去伪存真，这里面没有任何投机取巧的捷径可走。维持这套严苛体系的支出端不仅毫无削减，反而日益沉重，而收入端却已沦为干涸的河床。倘若能有极少部分具备余力的同道中人愿意慷慨解囊，这个专注于剥离市场伪装的工作台便能免于停摆的命运。反之，若您目前身处逆境无力分担，这里依然是您获取宏观智慧的避风港。核心数据的开源承诺绝不背弃，这便是我们在新常态下达成的全新契约。抛开这些生存琐事，让我们将全部精力聚焦于近期席卷全球资本市场的核弹级异动。因为在最近一个交易周尾声所上演的剧烈震荡，是每一位试图在金融丛林中活下去的参与者都必须深度拆解的核心课题。假设你身处那个充满血腥味的周末收盘时刻，凝视着不断闪烁的白银交易代码，你的第一直觉必定是整个报价系统出现了荒谬的宕机。白银的现货标价毫无预兆地呈现出自由落体式的溃败，直接砸穿了每盎司$77.52的心理防线。单单是在这一个日照周期内，其绝对价值就蒸发了惊人的$9.2亿。若以百分比进行衡量，这意味着在一个极其有限的交易时段内，其市值遭遇了超过10.5%的残酷抹杀。灾难并未孤立存在，避险之王黄金同样未能独善其身，跟随大盘泥沙俱下。而另一边，主权信用体系的定价毛国债收益率则犹如脱缰野马般狂飙突进，无情撕裂了过去一整年所构建的极值天花板。恐慌情绪的蔓延毫无边界，远在大洋彼岸的欧洲核心枢纽，矿业巨头们的权益凭证惨遭抛售洗劫，股价走势犹如失血过多的重患。与此同时，衡量普罗大众经济预期的权威高等学府消费者信心读数，更是极其凄惨地击穿了自上世纪50年代初建立该项统计以来的历史绝对冰点。然而，就在这样一个宏观环境极度悲观、避险情绪理应全面爆发的同频周期内，
白银却在短短数十小时内交出了折损一成的惨烈答卷。与之形成极大讽刺的是，支撑投资者囤积实物白银的所有底层结构性逻辑，所有的供求基本面不仅没有出现任何恶化，反而在这场风暴中被淬炼得愈发坚不可摧。账面价格的崩塌与实物价值的坚挺，这种极度撕裂的荒诞矛盾，正是本期研判要彻底轰穿的核心壁垒。我们依然恪守着最严苛的投研纪律，坚持原始信源第一的铁律，绝不会因为某种迎合大众情绪的说法能让研报显得更具煽动性，就去肆意篡改或柔化那些冰冷的数据。让我们将时间的指针拨回那个暴跌后的清晨，还原出最真实的废墟全景。根据北美权威贵金属交易评级机构出具的隔夜市场权威简报，白银现货的最终清算价格被死死定在了每盎司77.52美金的耻辱柱上，单日暴跌的幅度被确认为 10.61%。现货黄金的防线同样失守，价格萎缩至每盎司4564美金附近，录得了 1.83% 的下挫。由于两者跌幅的巨大差异，市场中极为关键的金银兑换比率被瞬间拉扯放大至 58.9 的异常区间，相较于前一个交易日 53.6 的平稳态势，完成了一次令人窒息的爆裂反转。同一份机构内参毫不避讳地点明了灾难的根源，正是由于白银自身兼具的金融货币属性与大宗工业原料属性的双重标签，使其在这场流动性绞杀战中沦为了被各路资本疯狂倾泻火力的头号重灾区。交叉比对主流经济分析终端的大宗商品席位追踪日志，我们发现白银在暴跌前的周中盘中曾一度极其张狂地上探至每盎司88美金的阶段性巅峰，但随后如同平地惊雷般的上游批发端通胀数据的爆出，成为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张铁网，彻底引爆了多头阵营的连环平仓踩踏。当然，若跳出短期的恐慌迷雾，以更为宏大的时间坐标来审视，即便经历了如此残暴的洗盘，该资产在过去30天的滚动长周期内依然维系着逾 6% 的涨幅，而在过去完整一年的复盘中，其累计升值幅度更是达到了令人惊叹的 159%。但对于那些在刀尖上舔血的短期博弈者而言，未来30天的窄幅波动才是决定生死的全部。这个残酷的市场在一个微小的切片时间内，硬生生掠夺了将近10美金的财富，回溯年初所缔造的每盎司121.67美金的不可一世的极致高位。眼下的惨淡报价与之相比，已然裂开了一道深度高达 36% 的绝望鸿沟，进一步解剖头部投资平台的期货微观结构。主力远期合约在灾难降临之初的开盘阶段尚能勉强维持在 84.1 美金的体面位置，但随着交易深度的不断下探，近月期货防线彻底崩溃，毫无底线的跟随现货市场堕入深渊。权益股票、主权债务、贵金属避险资产乃至大宗商品等大类资产之间所展现出的这种高度同频的同步坍塌，恰恰是充斥在市面上的那些浅薄散户研报集体措施的最为致命的数据密码。究竟是什么力量撕裂了这一切？答案藏在以下的数据链条中。在暴跌惨案酝酿的初期阶段，联邦核心劳工统计枢纽向全球资本市场投掷了一份足以令人胆寒的消费者物价指数报告，名义通胀率同比增幅以 3.8% 的绝对优势，狂暴碾压了市场原本乐观预估的 3.7%， 一举刷新了过去2年时间刻度内的最高警戒线。即便强行剔除掉那些受季节和地缘影响巨大的食品与能源板块，
更为隐蔽且难以根治的核心消费者物价指数依然录得了 2.8% 的跨年涨幅，但这仅仅是死神敲门的序曲。仅仅过了一个昼夜的轮转，同一情报枢纽再次抛出了威力更为惊人的重磅炸弹。生产者出厂价格指数，最终环节的生产者物价在单月内环比疯涨了 1.4%， 这与华尔街精英们此前推演的 0.4% 的温和预期相比，简直是天壤之别，更是创下了自上一次大通胀时代以来最为狂野的单月批发成本飙升纪录。将视野拉长至过去12个月，其累计增幅已然触及了 6.0% 的红线，刷新了近3年的极值。核心生产者价格同样不甘示弱，环比攀升 1% 的同时，同比增幅牢牢占据了 5.2% 的高地。深入挖掘官方在发布会中夹带的内部评估细则，便会发现一个令人绝望的真相：在这场最终需求价格的狂欢中，有将近60%的上升动能直接脱胎于最终服务业需求高达 1.2% 的刚性暴涨。抛开那些晦涩难懂的学术伪装，用最冷酷的商业逻辑来翻译，那就是处于供应链最上游的批发采购成本，也就是商品在完成制造尚未被摆上货架供消费者挑选之前所需要付出的绝对代价，刚刚印证了近4年时间里最为炽热的极值状态。更为棘手的是，作为中央银行货币决策层在权衡利弊时最为敏感也最为恐惧的服务业通胀部分，其燃烧的剧烈程度竟然位居所有指标之首。不仅如此，处于整个工业生态链最前端的初级中间品需求价格也在同一周期内出现了极具威胁的显著上扬。这一先行指标犹如刺耳的防空警报，无比清晰地向市场宣告这场通胀的成本转嫁游戏远未结束，其对终端消费信心的毁灭性打击尚未完全显现。面对这2份毫无缓冲余地的硬核通胀报告，全球最大的联邦基金利率，衍生品市场瞬间陷入了神经质般的癫狂，并在极短的交易窗口内彻底撕毁了原有的宏观剧本。根据权威机构对衍生品交易所利率观察模型的实时追踪，庞大的资本洪流当前已经做出了最为极端的审判。在整个现行年度内，中央银行启动货币宽松、下调基准利率的概率已经被无情地压缩至无限趋近于0的绝对冰点。更为恐怖的反噬在于，关于在年关降临之前非但降息无望，反而可能重启加息周期的恐慌性压注，其概率已然悄无声息地攀爬至50%的生死线。要知道，在仅仅7天之前的时空里，支持继续收紧银根的概率不过是区区 16%， 而若是将记忆再往前推移1周，整个华尔街的主流研报依然在信誓旦旦地为年内2次幅度的降息进行提前的资产定价。这意味着这套精密而冷血的金融机器仅仅耗费了7个自然日的运转，就完成了幅度超过30个百分点的超大规模货币政策风险的重新洗牌与定价。这就是那台在周末彻底将白银砸进泥潭的动力引擎。金融世界的底层逻辑就是如此冰冷且不可违逆。一旦持有那些不产生任何跌息或分红收益资产的隐性机会成本大幅度飙涨，那么继续持仓白银的数学模型就会面临灾难性的崩解。在这种由宏观流动性枯竭引发的系统性恐慌面前，无论深埋于基本面底层的结构性供需断层有多么严重，都无法在短期内形成有效的护城河。而叠加在这套被彻底重塑的通胀模型之上的，是中央银行权力权杖的更迭。就在通胀数据炸裂的同一时刻，最高立法机构以史上最为微弱的惊险优势，正式确立了现代金融体系内新一届货币大管家的合法地位。相关权威媒体的联合追踪报道显示，最终的权力交接赞成票与反对票比例悬殊极小，
这在近100年的央行权力交替史上堪称绝无仅有。不仅如此，前任掌门人并未选择功成身退，而是打破了近80年的隐性政治默契，选择继续蛰伏于核心决策层中。这种在现代货币治理架构中从未出现过的双巨头权力制衡格局，无疑为未来的政策走向蒙上了浓厚的阴影。这位刚刚走马上任的新任掌门人绝非等闲之辈。纵观其过去在权力中枢任职期间留下的公开卷宗，当中央银行的资产负债表首次像气球般恶性膨胀突破4万亿天量时，他便是最为强硬的反对者。在近期的公开访谈中，他更是毫不掩饰地呼吁对整个货币发行体系进行彻底的政权级改造。如今，这位在央行公开历史上被打上最深鹰派烙印的政策制定者，以最微弱的优势握住了权杖，身旁坐的随时可能形成掣肘的前任，而他的办公桌上赫然摆放着近4年来最为滚烫、最令决策者头疼的综合通胀报告。就在货币权力交接的微妙时刻，一场汇聚了全球目光的大国高层博弈正在大洋彼岸的权力中心上演，这也是数年来最高级别的双边接触。然而，根据多家跨国通讯社的详尽跟进，这场为期2天的密室磋商在落幕之时，仅仅对外抛出了一份购买200架大型客机的例行公事般的商业订单作为粉饰。而在那些真正决定未来全球产业命脉的核心议题上，则陷入了死寂。无论是涉及半导体产业链生死存亡的核心技术封锁，还是对全球精密制造至关重要的稀土矿产出口管制，亦或是中东地缘乱局的斡旋，均未能取得任何具有法律约束力的实质性突破。事实上，中方依然牢牢攥着稀土断供的咽喉，依然通过隐秘的商业架构掌控着部分半导体命脉，更在全球食物白银的库存博弈中握有足以掀翻牌桌的巨大筹码。当美方谈判团队无功而返，他们不得不面对国内依旧高烧不退的通胀烂摊子。而这份通胀报告之所以如此顽固，其背后最直接的燃料供给端，毫无疑问是指向了中东火药桶的持续引爆，以及那条维系全球工业血液运转的咽喉海峡的事实性瘫痪。审视大宗商品交易台的数据，西德克萨斯中质原油的远期合约价格已经强势突破了每桶13.5美金的阶段性阻力位，正朝着单周暴涨1成的疯狂目标高歌猛进。作为全球定价基准的布伦特原油更是凶悍，直逼每桶16美金的关口上方，上周5%的涨幅已是板上钉钉。高层之间的口水战更是将地缘温度推向了沸点，和平谈判的草案被弃如敝履，取而代之的是赤裸裸的毁灭威胁。根据权威智库机构发布的石油市场绝密测算，在此前2个月的冲突高潮期，穿梭于那条被战火封锁的海峡的原油与成品油运输量每天出现了高达400万桶的惊人缺口。更早先的情报测算甚至悲观地指出，在封锁最为严密的巅峰时刻，单日流量断崖式下跌了近600万桶。权威能源机构的绝密研报中更是发出了最为严厉的警告，哪怕这该死的冲突在下个月奇迹般地宣告终结，全球原油市场的实质性供需失衡也将不可避免地延续到深秋时节。尽管有部分官方媒体试图粉饰太平，宣称已有零星船只冒险穿越了封锁区，但这与战前每日动辄100余艘庞然大物自由穿梭的繁荣景象相比，不过是沧海一粟。更为致命的变量在于，中东最大的产油国已经向原油输出国组织递交了正式照会，承认其自身的石油压榨能力已经跌落至上世纪90年代以来的绝对谷底。行业顶尖分析师的研判一针见血，海峡的物理封锁每多延续1天，全球为数不多的陆地原油储备池就会被更为疯狂的抽干，因为那些原本漂浮在海洋上的浮动库存缓冲垫，此刻已然被消耗殆尽。
在战火燃起之前，整个宏观模型对原油价格的预估还停留在每桶$60下方的舒适区，而如今超$100的油价已成常态。正是这种摧枯拉朽般的能源断供冲击，直接点燃了通胀的引信，进而逼迫中央银行进行暴力重新定价，最终导致了白银在那个被血洗的交易日的崩盘惨剧。此时此刻，将分析的视角转向大洋彼岸的伦敦市场，显得尤为关键，因为那里深藏着这个星球上体量最为庞大的实物白银流动池。调阅伦敦金银市场协会最新披露的月末金库审计清查底稿可以发现，整个清算体系内所囤积的白银物理总量已萎缩至27454吨的临界位置，相较于前一个核算周期再次出现了微弱但趋势明显的衰退。这笔估值高达600余亿美金，折合于8亿盎司的庞大资产正处于持续的失血状态。若将时间轴拉长，与几年前创下的34000多吨的历史绝对巅峰相比，这座曾被视为永不枯竭的白银水库已在不知不觉中被悄然抽干了约7000吨的巨量库存，且这种结构性的流失趋势至今未见任何止血的征兆。在证券交易层面，恐慌的具象化表现令人不寒而栗。调取核心证券交易所的交易底单，位列蓝筹指数之首的纯血白银矿业巨头，其股价在极短时间内惨遭洗劫，单日重挫幅度逼近1成，整个矿业开采板块一片狼藉，各大巨头纷纷跳水，硬生生将整个宏观股指拖拽入亏损的泥潭。尽管投行分析师依然在研究报告中画饼，给出逾15%的潜在上涨目标，但资本的抛售却异常坚决。矿业资产的定价模型本就是由实物金属的内在价值、宏观信贷成本以及开采所需的能源开销这3大支柱共同支撑的。当这3股宏观逆风在同一个交易日内完美汇聚，并同时向整个产业链发难时，账面价格的崩塌变成了唯一的宿命。但请永远铭记，账面财富的灰飞烟灭，丝毫无法改变伦敦地底深处那座支撑全球白银清算体系的实物金库正在加速枯竭的铁血事实。将视线拉回北美，美国商品交易所白银期货生态圈的结构性扭曲已经紧绷到了本轮经济周期内最为极致的断裂边缘。深度解析最新的交割数据，符合资质的可交割白银注册库存仅仅勉强维持在7988万盎司的红线附近。更为惊悚的是，衡量系统违约风险的核心指标交割覆盖率已经凄惨地跌落至13.4%的深渊。这已经是该数据连续第7个月在15%的极限压力测试阈值下方垂死挣扎。权威的全球白银产业联盟在最新发布的年度白银调查白皮书中，白纸黑字地敲定了本年度高达4630万盎司的全球白银供给宏观赤字，这也是该产业连续第6年陷入产出无法覆盖消耗的绝对逆差状态。预测模型显示，全球矿端总供给将继续萎缩，而工业端那张贪婪的巨口依然每年要吞噬掉超过6.5亿盎司的食物。期货市场近月合约频繁闪现的现货溢价意象，正是最经典的市场求救信号。它犹如教科书般精准地宣告着，当下迫在眉睫的实体提货需求已经远远撕裂了交易所能够提供实物交割的能力上限。回想年初那场惊心动魄的挤兑狂潮，短短7天之内，超过3300万盎司的食物如同被黑洞吞噬般从交割仓库中彻底消失，超1/4的注册库存瞬间蒸发。反观交易型开放式指数基金阵营，资金的博弈则显得错综复杂。纸白银信托基金遭遇了资本的无情大逃杀，巨额资金持续净流出，甚至在市场动荡期创下了单日被强行赎回逾30亿。
美元的恐怖记录单一交易日内的失血量超过了基金总盘子的6%。然而，与其形成鲜明对立的是，那些承诺绝对物理背书、将金条死死锁在皇家造币厂深处的15白银信托基金，却成为了节流机构资金的资金池，在整个季度内享受着大型资本的持续加仓。对这堆繁杂数据抽丝剥茧后得出的终极推论是，在过去的整整大半年时间里，由算法和信用衍生出的纸面白银市场，与由原子和物理定律构成的实物白银市场，正在向世界讲述着截然相反的两个剧本。账面上的合约在风暴中支离破碎，但实物库存的红灯却在疯狂闪烁报警。商品交易所系统内，纸面衍生品对实物交割能力的杠杆倍数依然在以极其荒谬的危险乘数狂飙。在这一切表象之下，是宏观巨浪对贵金属定价权柄的疯狂碾压。仔细审视基准主权债券收益率的走势，10年期与2年期的资金成本标尺双双攀升至过去1年多以来的最高点。短短数周内的收益率跃升幅度令人窒息。美元信用指数同样在通胀警报与央行强硬立场的双重加持下持续走强。而从消费终端反馈回来的零售数据更是透着彻骨的寒意，汽车、家具、百货商店的流水全面萎缩。初次与持续申请失业救济的人数暗流涌动，叠加那创下大半个世纪以来最低谷底的消费者信心指数，一幅经济滞胀的末日画卷正徐徐展开。高达4.5%的短期通胀预期与焦躁不安的消费者共同构成了这台绞肉机。这是一个极度恐慌的消费者群体，一个僵硬的劳动力市场，一条倒挂的收益率曲线，一个被强行拉升的汇率指数，以及一份燃烧的通胀报表的综合体。正是这座压抑的宏观大山，在短期内将白银狠狠地摁在泥潭里摩擦，哪怕底层的结构性赤字早已坚若磐石。作为一家严谨的研究机构，我们绝不回避任何看空的逻辑推演。这就是当前市场上最为坚实的看跌辩护词。当前70多美金的现货报价依然悬停在距离历史极致高点下方逾30%的位置。华尔街共识预测的长期均价同样与当前点位纠缠不清。在光伏工业需求端，太阳能面板制造商为了压降成本，正近乎疯狂地削减银浆用量。新型无银或同倍接触电池的商业化量产如火如荼，直接导致该领域的白银工业吞噬量呈现2位数的萎缩。从技术走势分析，一旦现货盘面跌穿特定的支撑边界，随时可能诱发向更深谷底的2次探底，直到更低维度的战略买盘苏醒。此外，高达50%的年底加息预期不断膨胀的机会持有成本可能被央行彻底抹杀的降息蓝图，以及纸白银基金账户里尚未消化完毕的超25亿美元的抛压，无一不是悬在多头头顶的达摩克里斯之剑。更遑论人口大国印度通过政府行政指令将贵金属进口关税强行翻倍，对这个星球上最大的实物集散地实施了直接的物理需求熔断，而终端消费的疲软甚至可能引发电子与家电领域的工业需求呈现断崖式衰退。部分跨国制造巨头甚至已经发出了衰退级别的财务预警。看空的逻辑链条不仅严密，而且极其致命。本研究阵地绝不会用盲目的信仰去粉饰这些客观存在的危机，但当清晨的第一缕阳光洒向交易屏幕，我们必须直面当下这个被极度扭曲的市场镜像。白银惨遭腰斩，金银比值极度拉扯，原油期货在战争的阴云下冲击3位数大关，主权债券收益率创下年内新高，通胀指数全线飘红，核心成本失控攀升，实体消费萎靡不振，消费者信心跌破历史极值，降息预期灰飞烟灭，加息幽灵卷土重来。现代央行史上最分裂的决策层刚刚就位，
超级大国高层博弈无果而终。霍尔木兹海峡的航运咽喉被死死扼住，中东原油供给跌入数十年深渊，矿业股票被资本血洗，纸面衍生品遭遇天量赎回，印度关税大棒轰然落下。然而，在这漫天飞舞的利空核弹中，那些真正决定白银生死的底层密码却如同磐石般岿然不动。商品交易所仅存一成多覆盖率的告急库存，伦敦金库流失的7000吨巨量白银，世界白银协会敲板定案的连续6年结构性宏观赤字，以及实物分配信托基金逆势进行的疯狂囤积。在结束这份深度研判之前，笔者再次重申开篇的那个微末诉求：专属赞助通道的入口静待有心人，这仅仅是一个旨在维持真相发生渠道的谦卑提议，绝非某种强制的道德绑架。如果您在过去的岁月中曾从这些穿透迷雾的数据中汲取过哪怕一丝丝对抗风险的力量，并且您此刻恰好具备伸出援手的宽裕，那么您的一念之间就是支撑这套复杂金融模型在非交易时段依然轰鸣运转的唯一动力。若您心有余而力不足，也请心安理得地继续留在这里。发掘真相的使命依旧纯粹且免费。文中拆解的每一组宏观读数，每一份审计报告，其原始出处皆毫无保留地敞开在阳光下。无论是官方统计部门发布的通胀与就业简报，跨国评级机构的贵金属日度监测，能源智库对原油咽喉的封锁测算，还是交易所深处的金库备案明细，一切皆有迹可循。请务必亲自去追踪、去推演、去质疑每一个小数点，这才是我们搭建这个认知阵地的终极意义。如果今晚这些被层层剥开的残酷数据让您对这个充满欺诈与博弈的资本修罗场的底层运行法则有了更为通透的领悟，请留下您曾经来过的印记。4年来最为疯狂的批发端通胀已经降临，悬殊最小的央行掌门人更迭埋下了政策分裂的种子，地缘政治的坚冰依旧冷酷，能源生命线被死死扼住，百年矿业巨头在账面上被屠戮。但千万不要忘记，商品交易所的交割覆盖率正处于随时可能爆雷的临界点。6年来的结构性赤字已被注入历史的丰碑，全球最大的实物资金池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走向干涸。那场将白银市值斩去一成的价格大屠杀，非但没有摧毁任何一条底层的看涨逻辑，反而将那些被掩盖的供需裂痕撕扯得更加血肉模糊。保持绝对的敬畏，时刻紧盯盘面，用最冷酷的金融逻辑去审视每一笔交易，永远不要让那些廉价的情绪噪音左右你的决策。深度研判到此结束，祝各位在接下来的博弈中好运。